今儿菜挺下酒啊，咱们简单整点52度高粱，朋友给2根大香肠，咱们再来一个酱鸡蛋盖饭。先整口饭吃，垫垫底儿。撒了点花生米，香肠蘸小米椒酱吃。这次又得冲了，10多天没喝酒了，这是少来点，这是2两杯。我看大家不少留言都说的拍一期喝酒的，其实我喝酒不怎么吃东西，所以说就很少拍，一般都是吃饭的时候就不咋喝酒，所以咱就整点白的，不咋占肚子。来敬大家一杯。现在天凉了，外边小风一吹，感觉可舒服了。完肠衣给它扒一扒，好嚼，要不太筋道。这就上回大伙儿问我这搁那儿买的，这是我朋友送来的这个大肉肠，这里边全是肉。香肠蘸小米椒酱特别好吃。小米椒酱那期视频在去年的9月6号了，大家愿意吃可以去看一点。那个算最详细的版本。喝一口。这高粱的喝着还行。喝白酒就进入状态比较快，喝啤酒老半天不迷糊。这大肠可实惠了，里面全是肉。完了，不总拍喝酒的视频吧，我还不怎么太会剪辑，
因为正常我的视频嘛，都是一镜到底，然后喝酒的话嘛，就慢磨叽，所以偶尔咱就整一顿，大家看一眼就得了，咱还以吃饭为主。偶尔的菜好，少小酌一口。这香肠老霸道了。2两酒，一喝点酒，瞬间就不饿了。我以前在家自己喝酒的时候，一盘花生米，整点蘸酱菜，基本就够了。这个尝下顿吃吧。